Hello， 大家好。这两天咱们这里又有喜酒喝了，就是明天我们有个堂姐要嫁去别的村里面了，然后今天呢就是他们那边呢就拉了两头猪啊，一头那个黄牛过来给我们这边吃这样的，因为明天是正式喝酒，还有他们也是明天过来这边接这个就是娶媳妇吧。然后现在早上的话，等下等他们那边拉把那个黄牛拉过来之后呢，我们都会去帮忙，最后帮忙把这些牛啊这些猪全部解决掉，然后到明天的话这样才赶得上，要不然明天再来杀的话呢就忙不过来了。现在主要的这个黄牛还有这个猪啊，咱们已经全部解决好了，然后都是人比较多嘛，然后现在接近过年，人回家也比较多了，所以搞得也是挺快的。估计等一下咱们吃一下饭，然后到明天才正式的喝喜酒了。嗯，那这个是今天来帮忙杀牛杀猪的，然后现在叔叔整了几桌这个牛肉火锅，大伙吃一餐。